我今年20岁，但是这是我第一次真正能就上这种舞台，不然的话我永远都是一个所谓的搞笑咖、综艺咖那种。你是想要告别韩美娟吗？我不会告别她，因为我的今天是她带给我的。我觉得你真的要非常感谢韩美娟，你给大家的反差和你给大家的震惊有一部分是韩美娟的功劳。对，还有很多时候韩美娟你可能觉得她是一个标签，我真的觉得标签特别不重要。也不是所有人都是通过听歌认识我的，也有很多人是通过一些搞笑视频去认识我的。我是觉得别人给我们贴的标签我们都要谢谢他，这是别人认识我们的一个途径。但是我们唯独不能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自己给自己贴标签，你这样就会把自己永远关在一个非常小的世界里。对，所以我听到你不是在告别韩美娟，我就非常没有，我在迎接崭新的自己。